6月7日至6月8日夜间，伊朗向以色列发射多波弹道飞弹空袭，这是自4月8日达成停火协议以来的首次。伊朗国家电视台甚至公布了现场发射飞弹的画面，很明显可以看到伊朗这次的空袭是有备而来，早就计划好了。多枚飞弹在夜空中依次升空而起，而在同一时间至少出现了3枚飞弹同时升空的画面，它们划过伊朗的夜空，向2000公里之外的以色列快速飞去。以色列国防部则声称，已经探测到伊朗飞弹的发射，首批2枚射向以色列北部的弹道飞弹已经被防空系统拦截。在当天夜间，伊朗先后发射了至少10枚飞弹，分3个波次攻击以色列北部地区，而以色列官方宣布在周一关闭学校。我们现在看到的画面拍摄于伊朗中部城市卡拉季，据说这枚飞弹是从德黑兰附近的革命卫队基地所发射，在卡拉季上空被民众拍摄到。虽然以色列国防部宣称所有飞弹都被拦截，不过有一个现场画面拍摄到1枚飞弹垂直落地，带来巨大的爆炸，但是并没有建筑物着火，看起来是命中了土地，并无任何人员伤亡。以色列的防空系统也在升空作战，我们现在看到的画面应该就是以色列的箭式飞弹不断从地面上发射，我们可以清晰看到至少有3枚飞弹依次升空执行拦截任务。另外一段现场画面拍摄到1枚空中的伊朗飞弹被以色列拦截成功之后，导弹散落成大量的碎片，燃烧着不断坠向地面。另外一段来自伊朗克尔曼沙赫市的现场视频显示，当地伊斯兰政权的支持者们走上街头庆祝飞弹飞过头顶飞向以色列。这些视频也证明了伊朗现任的伊斯兰政权对国内仍然有极强的控制力。之前所谓伊朗内部分裂，想要推翻伊朗政权的很多新闻报道其实并没有反映真实情况。而根据伊朗官方的塔斯尼姆通讯社报道，伊朗革命卫队袭击了以色列北部的拉马特戴维空军基地。伊朗称该基地是针对黎巴嫩南部进攻的源头。拉马特戴维空军基地距离海法东南约20公里，是以色列空军在北部地区最主要的战斗机基地，拥有3条飞机跑道。第1航空联队正式驻扎在这里，装备有 F-16 战斗机、各型无人机以及直升机部队。这次交战甚至还波及到伊拉克，在伊拉克首都巴格达附近，一架以色列的侦察无人机被伊朗所击落，现场燃起熊熊大火。据悉，这正是以色列空军的一架赫尔墨斯900无人机。在过去2年的以色列伊朗冲突中，赫尔墨斯900是以色列非常倚重的察打一体无人机，它长期在伊朗边境巡逻，监视目标，并随时发动空中打击。这次伊朗空袭以色列明显是事先计划好的，因为除了伊朗之外，位于黎巴嫩南部的真主党也在同一时间向以色列发射大量火箭弹。以色列北部居民拍摄到了火箭弹的画面，而如果不是事先筹划，双方绝对没有可能在短时间内同时对以色列发动进攻。伊朗表示，这次袭击是为了应对以色列当天对黎巴嫩首都贝鲁特郊区的空袭。在过去几天间，伊朗支持的真主党不断从黎巴嫩境内向以色列发射火箭弹，而作为回应呢，在周日以色列军队空袭了黎巴嫩南部郊区。以色列国防部长卡茨在上周表示，应美国要求，以色列已经避免对贝鲁特发动强力打击，除了定点清除行动之外。以色列的主要目标是贝鲁特南部郊区达西耶，那里正是真主党的主要势力范围。以色列国防军在当天还公布一段画面，表示在沙基夫山脉发现了一个由伊朗资助的大型真主党隧道网络，该隧道位于距离梅图拉不到6公里的平民区内，隧道里可以容纳数百名的武装分子，并长期设有营房、反装甲平台、防空设施，甚至是外科手术设施。无人机和飞弹都曾经从这些地点向以色列发射。而根据停火协议，以色列要求黎巴嫩军队处理此事，但真主党阻止了他们的行动。
美国总统川普在周日告诉福克斯新闻，他对以色列袭击贝鲁特郊区很不高兴，并表示伊朗向以色列发射飞弹无助于结束战争的谈判。他说道，我对伊朗的建议是，你们已经发射了飞弹，够了，现在回到谈判桌前达成协议吧。伊朗对以色列发动空袭之后，美国总统川普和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进行了紧急通话。川普要求以色列不要对伊朗此次袭击做出军事回应，再给谈判几天时间。而在接受记者采访时，川普表示，在这一周双方有可能签署协议。然而，事情并没有如川普所料想的那样。在6月8日，伊朗当地时间早上5点至6点，以色列发表声明，表示在拦截伊朗飞弹之后，以色列空军对伊朗中西部的军事目标发动袭击，至少3个伊朗城市传出爆炸声，包括首都德黑兰、中部城市伊斯法罕和西北部城市大布里士。我们现在看到的画面就是拍摄于清晨的伊斯法罕，可以看到远处有爆炸以及大火发生。在过去1个月以来，我认为美国总统川普其实一直被伊朗牵着鼻子走。伊朗对黎巴嫩真主党有绝对的控制力，但是在过去10几天内真主党不断从黎巴嫩境内向以色列发射火箭弹，不断的挑衅。那作为以色列必然会要强势的回应，甚至是军事打击。可是等以色列打了真主党，伊朗就会跳出来指责以色列空袭真主党，破坏了停火协议。那借此呢，通过美国总统川普向以色列施压。早在上周，川普和内塔尼亚胡的通话中，双方已经爆发了巨大的分歧。说白了，这就是伊朗在使用离间之计。而川普太过急于达成停火协议，这种心态不断被伊朗所利用。川普到现在还没有意识到一个问题，就是伊朗现政权他其实并不想达成停火协议。伊朗真正想要的是战胜以色列和美国，尽可能的用各种手段让美国和以色列颜面扫地。如果伊朗真的想要停火，那么伊朗就不会在上周3番5次的空袭科威特，这个星期又对以色列动手。伊朗这么做就是吃准了川普不愿意在世界杯到来之际大规模的升级战事。我是非常支持美国总统川普在2月对伊朗发动的军事行动，但是军事评论必须实事求是。在过去2个月的外交谈判中，美国政府并不占据优势。川普早在1个多月前就反复说，谈判即将达成，协议即将签署，可是这1个多月过去了，和平协议、停火协议我们都没有看到。但是现在飞弹不仅飞到了科威特头上，也飞到了以色列的头上。而在接下来的1-2个月内，局势仍然将是这样的。美国口中的停火协议将迟迟不会达成，伊朗会找出各种借口和理由来阻止协议的推进。在今天以色列空袭打击伊朗之后，伊朗就可以名正言顺、理所应当地宣布停火协议作废。而在美国这一边，也绝无可能对伊朗发动大规模的军事打击。在过去1个月来的节目中，我一直强调的一个核心观点就是，美国总统川普早就不想升级对伊朗的战事了，只是想通过外交途径解决伊朗问题。而川普现在就算想要重启军事行动，至少要等到8、9月份世界杯结束，或者是中期选举之后。而不过到了那个时候，川普也将面临更多的问题。如果你在9、10月份启动战事，那么势必将会对11月的中期选举带来巨大的负面影响。而如果你要在中期选举之后采取军事行动，那个时候共和党很有可能已经输掉了众议院，川普在国内政治上将会面临更大的反弹。我是非常希望伊朗的伊斯兰政权能够尽快倒台，但是作为一个媒体人，我必须要客观的去报道发生的事情。而现实就是，美国虽然在军事上取得了这场战争的军事胜利，但是过去2个月来，在谈判桌上，美国可以说是一退再退，不断被伊朗牵着鼻子走。可美国越是退让，伊朗就一定会得寸进尺，而这场战争恐怕不会如川普所愿在短期内结束吧。
我是子定，我们下期节目再会。